这是林小溪，我生命中最重量级的女孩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她所有的事我都知道。我知道她减肥只有三分钟热度，我知道她所有的喜好禁忌，我知道她的小调皮，我知道她的愿望是和大帅哥谈恋爱。但她对我却一无所知，她不知道在我的人生里林小溪排第一，她不知道我的愿望是她不要和别人谈恋爱，她不知道从小到大我的眼里一直只有她一个人。我喜欢你林小溪，我喜欢你林小溪。韩冰，这就是我最大的秘密。你是不是抽脂了？